哪有什么新冠，古代都叫万邪。记住这2个方子，只要是对症的，全家都用得上。今天我和妈妈就毫无保留地分享给大家。第一，用防风5克，黄芪和白术各10克煮水喝，有益气固表、收敛止汗的功效，适合风邪入侵体内、发烧、出稀汗、头晕头痛，还伴有声音嘶哑的人。第二，如果你咽喉肿痛，出现咽口水就像吞刀片这种情况，还伴有口干舌燥、尿多、尿黄等肺热的表现，可以用桑叶、薄荷、川贝母各5克，再加上半个罗汉果煮水喝，清肺利咽。你都学会了吗？